嗨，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啊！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啊，我要和大家分享一个超级有趣的故事，关于我们的二哈朋友。大家都知道，哈士奇这家伙啊，就是个活宝，总是能闹出各种笑话，让人又爱又恨。有时候他们调皮捣蛋，把家里弄得一团糟，但是看到他们那无辜的眼神，你又不忍心责怪他们。这不，最近天气特别热，这些二哈们一个个都受不了了，居然跑到冰箱里去避暑。你说逗不逗？就像我之前看到的一个新闻，有只狗狗因为太热，把主人的拖鞋叼到了空调下面，然后躺在上面乘凉，简直太聪明了。看着这些二哈们躺在冰箱里，露出那可爱的无辜脸，主人本来是挺生气的，心想你们这些家伙怎么能随便跑到冰箱里去呢？但是看到他们那可怜巴巴的样子，一下子又气不起来了。于是主人想了个招，你们猜是什么？哈哈，主人找来了一些冰块，放在盆子里面，然后让二哈们躺在旁边，这样既能享受凉爽，又不会把冰箱弄得乱七八糟。这些二哈们可高兴了，一个个舒服地享受着自己的暑假时光，看起来真是十分惬意。就像我邻居家的那只二哈，有一次他把家里的沙发咬破了，主人刚想发火，他就跑过来，用头蹭主人的腿，还露出那种无辜的眼神，主人一下子就心软了。其实啊，我们养宠物就是这样，它们就像我们的家人一样，会给我们带来很多欢乐和温暖。虽然它们有时候会调皮捣蛋，但是我们还是会宠溺它们。比如说，有些主人会给狗狗穿上漂亮的衣服，带它们去散步，给它们买很多好吃的。还有些主人会和狗狗一起玩游戏，比如扔球、捉迷藏什么的，狗狗们可开心了。我觉得我们应该尊重和爱护每一个生命，包括我们的宠物，它们也有自己的感受和需求，我们要尽力给它们提供一个舒适、安全的环境。当然，在夏天的时候，我们也要注意给宠物做好防暑降温的工作。除了像刚才说的给它们提供冰块、凉爽的地方，还要注意给它们多喝水，避免在炎热的中午带它们出去散步，以免中暑。我还听说有个主人为了给狗狗降温，专门给它做了一个小水池，让它可以在里面玩水，狗狗可喜欢了。所以啊，小伙伴们，我们要好好照顾我们的宠物，让它们健康快乐的成长。你们是不是也很宠溺自己家的小宠物呢？可以在评论区分享一下你们的故事哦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喜欢这个故事，也希望大家能和自己的宠物度过一个美好的夏天。记得点赞关注哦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